大家。好 ，Action。对，所以说我们其实那个我其实太想，不好意思，我没有要剪，只是怕打到他。对，所以说我们其实就是说，希望透过这次就是大家一起公开聊嘛，反正开门我们就大家聊，就是说到底 OpenSlate 到底跟你的 application 有什么关系？那首先我们现在问一下，就是说，你们平常在开发什么样的 application？ 3、2、1，你不要以为我会转一个。好了，让我转一个。平常在开发有没有人平常有在写任何程式，小的、大的 database 的，有没有？还是 Python？Web 怎么样的一个 Web？ 网页，网页不就 Web？ 没有，我说你拿来干什么？有很多种，之前是写那种线上的教学系统之类的。OK， 线上教学系统。那就是说，这就是一个，比如说，因为我们其实这几天呢，就是大家，我们跟很多不是 OpenSlate， 大家在互相交流，然后就会发现说，其实大家这次活动最好的切入点就是说，你可以告诉我你生活周遭，你觉得不管是这个交通、食衣住行，你觉得最烂的系统是什么？像我就觉得台湾的订票系统很烂。我订个票居然我都不知道，我觉得我都没在跟人家抢，为什么他都跨区掉？所以你们都觉得合理嘛？就是跨区掉 ，OK， 那跨区掉可以接受，抢嘛，对不对？对吧？还有什么交通，台铁订票订到整个台铁宕机，这是合理的。还有谁有什么想法？这大概有什么想法？做的是健保资料库的查询系统。哦，辛苦，没什么用，跟生活比较离比较远。而健保系统实际上也是一个很大的系统，因为到处都有你们的那个要连上网的电脑。因为一般人用不到这种系统，因为他如果要拿到那个 data 的话，还要去申请那个叫什么医学 IRB 那个叫什么，还要去，其实挺麻烦的。是，所以那个是特定的系统。但它背后也是有 server 在维护这套系统的。那还有谁？大哥，你有什么想法吗？比如你玩过什么？你有觉得生活中不合理的系统？有谁就有任何不合理？你觉得这系统不好的，还是你们觉得活在台湾就是很开心？就是台湾就有全世界最强的软体系统这样？怎么大家都笑了？来笑的要讲一下。没有，就是台湾有什么系统觉得做的不好的，或者你觉得你自己平常在做什么样的相关的开发？写 Python 的举手。写过。OK， 那写 C 的。写过。Java。你到底写什么？对，那事实上，我相信大家害羞不敢举手，因为我相信大家都或多或少摸过一些语，所以说，比如说像现在背后，如果你们可以看到的话，我们有一个 idea board，就是我们这次 OpenSlate Hackathon，就是说我们会鼓励大家把自己的想法写在上面。那比如说我们拿这个，比如说我们挑一个，你们要听这个医药系统呢，还是棒球系统，还是这个？还有什么？对，订便当系统，还是学生的举手？学生的，你觉得你的订便当系统超合理的手举手？好，你看，没有人举的，所以台湾订便当系统真的是哈，就是说像订便当这么大的系统啊，那假设我去开发，我们一开始开发是什么？就是你可能就是说，我有一个程式语言，假设我是 Python 好了。Python 之后，我们是不是在一个 script 里面，我们写说，我的这个 Python 程式怎么执行嘛？假设你有个 main 好了，你就是学怎么执行，对不对？那执行完之后，输出成果，你要不要什么？那执行之后呢，这台是机器，那有人不知道 virtual machine 是什么的吗？好，大家都知道。好 ，VM 或叫 instance， 那。当你的东西在里面执行之后，我们一般的环境的话，你会干什么？你会再给它加网络嘛，对不对？
Internet。但是在这个状况下的话，我们成就了什么？其实就是一个 application system。目前大家有什么觉得 application system 应该要比这更复杂？有没有想法？你觉得 application system 还可以怎么做更复杂？干嘛？快点，那有没有想法？那这位大哥呢？那这绿色衣服的帅哥，对，还有什么想法？觉得 application 现在还可以再做什么？那我这样问好了，就是说 Internet 嘛，我们这个是，我们就叫鉴宝系统好了，啊，我们盖了一个鉴宝系统。那这个 Internet 对象是谁？事实上也是一个，我们也可以说是 sensor 啦，啊，反正我们都叫 IoT 的，sensor 都是 IoT， 这是最美的字。所以我们通过 IoT 然后 Internet 连线，那一台 IoT 连到一个，就是像刚才那个大哥讲的，就是说，这是一个我们这个实验室 practice，OK， 我可以连线，我可以拿回来，这是一个virtual machine， 好，完美。那如果说当我有这个100个，我们乘上100，这时候会发生什么事？你觉得会发生什么事？爆炸，对，可能100个其实也不太会爆炸，你到底哪来的？那你这样我怎么讲下去？好，100个可能还不会爆炸哈，你那个 VM 要换哦，机器不好哦，对不对？对，100个它，可是你会就觉得说，开始机器忙碌了，对不对？那1000个呢？我们同时1000个生成一起打通一台机械手，应该就是爆炸了，对不对？我的机器没有比较烂啊，好，1000个大概就是爆炸。但是我们一般生活上什么，大概1万个嘛，1000、1万个，对不对 ？IoT 这种 sensor 就是大量嘛。我们也不要说 IoT， 其实巨量资料都是这样的东西。就是说，我们现在开始在网络上大家处理越来越多的东西，订票系统啊、Web service 啊，甚至是有时候我们说健保啊，其实上都是就是很多数据一起进来。那台湾我们说 OK， 我们台湾比较小一点，那我有健保卡人数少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如果我们把这个范围稍微放大一点，就像是我们的一般的这个江会订票系统。那个订江会的票嘛，从来没有订成功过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都抢不到。对，好，那就是说像这样的系统之后，你的 VM 就 crash 掉了。那我们知道怎么救呢？对不对？所以说为什么我们会有一个 OpenStack 这么有趣的东西在这边？更有趣是这支笔它没收。记住哦 ，OpenS 是大写。那 OpenStack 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说我们刚开始呢，就是我先讲说，我们第一层东西一定要什么 virtual machine， 对，不然我画这个东西干嘛？讲好了，然后 OpenStack 另外一件事，没有，啊，一刚开始一定要 virtual machine。那 virtual machine 之后呢，我们等下跟你 application 扯上关系，不要怕。virtual machine 之后呢，你就会发现说，我们还是一样嘛，把你的 Python 档案装进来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装进来之后是不是这样？是不是还是单一台，对不对？然后在 OpenStack 世界呢，我们这里实体网络进来的时候呢，我们在这里呢会有一些节点，而这个节点在干嘛？帮你处理一些所谓虚拟网络层。为什么需要这么做？因为你的网络事实上不会这么顺利，就是说我实体线接上来之后，到处都可以 run。假设说你今天如果你的机器只是在你的大学实验室里面，那其实很简单，因为那个 server 什么都是我 control， 对不对？可是当你在跨实验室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奇怪，怎么中间的那些 switch router 我都要去处理它？我能不能不要处理它？可以，那就是说，我们现在流行就叫 SDN，Software Defined Network， 就是说我在实体层我们不做这么复杂的规定，我们把它全部移到虚拟层上去做。就是说我们那些 firewall 啊、policy 这样。那在这个状况下呢，人家还是在连你的这个 virtual machine 嘛，我们还是长这样，对不对？我们1000个一样给它导过来，不好意思，它还是炸掉。对，因为我们还没有做什么 input 嘛，对不对？那现在我们开始了，我们就开始针对你的 application， 这是你的 application， 我们来做 input。那你的 application 摘开这里哦，我们有你的，好，写得很辛苦，这上千万行程式嘛，我可能那个几百字 hex 我们要写出来的东西。那就是说我这个长期写的东西呢，它放在里面之后，我们发现说，你能不能给它一个更适合云端的结构？那 OpenStack 又可以提供你什么东西？储存。就是说我们在 OpenStack 世界里面呢，你这个 VM 我们可以帮你把这个储存完全切开。就是说，原本我们想说，我们东西这个原本 VM 嘛，资料存在里面，我
会找到什么？找到 database， 哦，把资料一直倒进 database 里面，或者是干脆就找一台远端的另外一台 VM， 我们再把这个database 放在这里，然后把它倒进去，这就叫做远端的那个资料协定。好，但在 OpenStack 世界里面，你的 database 你可以不要存在，为什么？因为在 OpenStack 世界里面，我们甚至有可以帮你开启 database。哦，你的某一台机器人，你只要告诉他说我要 database， 哦，他就会帮你开很多台。然后，如果你只是要储存空间，我们说 disk 嘛 ，disk 是最重要的，对不对 ？VM 来讲的话，我们一般 VM 来讲，你开启一个 VM 之后，它就会在那台机器上面直接吃了一个空间，然后在那边灌 operating system 帮你切割的很好。可在 OpenStack 世界实际上不会在同一台上帮你处，他们可以不用在同一台上帮你处理这件事情，他们有服务，这个服务叫什么呢？我们可以说这个叫 Cinder。那 Cinder 这个服务做的事情很简单，就是说，当你的 virtual machine， 你那一台 virtual machine， 它需要储存空间的时候，因为如果说我们同一台机器，你又开 virtual machine， 又处理网络了嘛，又处理网络啊，又处理你的程式码 ，CPU、memory、网络什么都在吃，那连储存空间你都在，那简直就是你自己在攻击你自己的机器，不可以怪的。所以，我们是让 Cinder 这边呢，它就是帮你开启了那个储存节点之后，这个储存节点呢，它会提供给你一个空间在远处。那它会帮你确保说，不管你怎么玩，你把这 OpenStack 拿起来，这个再怎么玩的话，然后你那个随便抓起一台机器，把网线都拔掉，然后就像那个我们对 AlphaGo 一样，把网线拔掉，啊，那这个储存节点它还是活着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它是多台，所以 OpenStack 的架构呢，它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我们晚点可以解释为什么它还活着。那它的架构呢，反正你确保你的 service 都存在，所以于是你原本在这里的储存空间拿掉，直接连到远端来。那我们说这个远端有多远？哦，美国到台北嘛，不会啊，就是远端其实很简单，它其实它在自己的 rack 里面、机器里面，他们可以自己去规划，就是说，反正当你需要储存节点的时候，它身边拥有一个储存节点，啊，不会帮你同一台机器，所以然后给你的 database， 你的那个储存都切开了。那还有什么？因为我们说，如果是这个做到这样的话，你会说，怎么跟那个 VMware 那些好像蛮像哦，有没有差异呢？但是 当你在使用这整套的时候，因为你总需要去操作你的 VM 嘛，操作任何东西。而事实上，当你在操作的时候，我们说这一条是什么？网络界面嘛，透过 SDN 这样管理的。你可以在这里设定你的 firewall 嘛，firewall， 或者是你希望说这个网络流向是从不同的地方导进来，或者是说我们说你希望它的在虚拟层是隔离，也就是说，当你有另外一台 VM 的时候。我们大家这实体层是建在一起的，实体层是那个事实上是长这样哦，但是在虚拟层他们却不认得彼此，所以你的东西跟你这个同事的东西是完全被隔开，你们都不会看到彼此，那网络上完全是隔开，那这上就是 software defined network在跑，那这一层是实体网络，但是我们说管理者有管理界面嘛，对不对？你会去 access 它，当你尝试去 access 它的时候 ，OpenStack 事实上在这里有个东西叫 Keystone。在 OpenStack 世界里面，你的 application 突然，你的认证、你的登录、你的操作、你的储存、你的 database 都有这个 Keystone 帮你做这个认证，于是它帮你加了一层保护。你就发现说，我的 application 突然变成一个就是既然拥有一个网络 security， 拥有一个认证 security， 然后又是一个更加隔离的系统。于是当大量的东西在 access 的时候，你可以透过网络。把你的流量切开，你可以在管理的时候，你可以透过 Keystone， 让人家就是说独立你的环境不会被影响。于是你们如果这次参赛，你会发现很有趣说，我们所有参赛者我们提供同一个平台，但是你们不会看到其他人的这个 VM， 因为我们帮你把这段隔起来，只会告诉你说 OpenStack 它事实上帮你做了这件事情。好，那我们回到你的这个 application， 你的 application 还在那边嘛，对不对？它还是没有扩展，对不对？我们刚才说的就是1000个或者100个它 crash 掉了，都没变啊，我们到现在都还没变，我只告诉你它旁边有什么。那于是我们现在开始转变它，这是 OpenStack 的力量开始。OpenStack 的力量就是这样，当我们只有一台的时候，没什么效用，但是当我们有2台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说 OpenStack 在 OpenStack 世界里面有个东西叫 Neutron， 就是这个 software defined network 这一段。Neutron 这部分的话，它会帮你可以自己在这一段把它的流量切开，
就是说你进来这里的时候，麻烦请自己往左右倒。那我们那时候早期有一些基本的，就是 software defined 的一些 low balance 的 service。那也有些人说，我买 hardware 实体 hardware 我可以做 low balance。可是当我还是学生的时候，我买不起这样的东西。但是在 OpenSea 世界里面，实际上我可以完全看到它的 source code，我知道它 low balance 是怎么做的。所以这个我们先把它的这个流量导开之后，你会发现它流量事实上往两边导，再加上我们的 database 跟我们的储存空间，甚至是可以做 share。就是说，当你在这里做资料 access 的时候，我被攻击，我 crash 掉了，这一台 crash 掉了，大家会发现说，这条网络行不通，我来这里，对不对？那这一段的话，当你们接下来这几天参赛的时候，你们在用这个 OpenSea 在用的时候，你们会看到一个 service 叫做 low balance service， 那它就会直接把流量导到这里来，于是你的东西从新的就是储存balance的地方，资料还活着，那你的这个可能有段的 object store 都会帮你把资料存起来，所以反而你的服务就是变得是非常有弹性的东西。如果只是这样的话，那其实上我如果自己有 VM 我也可以加嘛，对，我自己找了外面的 open source 的东西也可以加。那 OpenSea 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说，它会帮你监控，就是说，当我只有2台的时候，我好丑化。当我们只有2台的时候，它 crash 掉了，那就算了嘛，还有1台，对不对？可是当这台 crash 掉了怎么办？将会系统爆炸，我订不到票了，火车系统就是这样死掉了。所以你会发现说，我们很多时候当然说我们会说，对你如果像 DDoS 那种攻击很难去挡，因为很多东西是实体网络挡。但是有些情况事实上我们在台湾，在用 OpenSea 世界以外，我们会发现说，就是你们视为合理的事情，我们就会觉得说，这个事情可以改的，可以避免。我们就会思考说架构到底要怎么样透过这些流程，把你的 application 弄得更好。那 OpenSea 里面还有一个东西我跟大家介绍，叫做 Salometer。Salometer 这个东西很简单，它就是做监控，那监控谁呢？它监控你的 VM， 它去监控你的 VM。于是当你的 VM 里面的时候，它就看说，你这台的 CPU 怎么样？你的 memory 怎么样？你的 disk 如何？你的网络如何？他就帮你看说，你这台是不是怪怪的啊？你们要检查一下，它是不是在被攻击啊？甚至你可以客制化出一些这个 agent 啊。那 Salometer 就是蛮好的东西。那当你这台被攻击的时候，他知道，可他知道有什么用，对不对？于是我们还有一个服务叫做 Hit。这些东西你们大家都是比赛过程中都可以 access 到，所以大家可以查一下。Hit 在干嘛呢 ？Hit 其实就是我们刚才上述这些，我们说 OpenSea 帮你提供很多服务，干我什么事？这么多东西我又不会用，对不对？而且又这么复杂，我可能要做一次我就忘了嘛，对不对？跟以前那个 VM 很杂。但是如果我们像透过 Hit， 它就是说 orchestration。orchestration 这种东西很简单，它就是把你这些东西这个动作呢写成脚本。所以我现在说我要开启那个一台 VM， 然后什么设定，里面那个进入 BIOS 进入那个作业系统的时候，帮我做什么事情，它都可以写在这里。那在这个脚本下呢，它还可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说脚本里面会说，如果你看到 Salometer 告诉我说，我 CPU 在 rise 了，网络在 rise， 什么情况下，你来告诉我，我用我的脚本里面的。我会再立刻 trigger 第3台 VM， 然后把网络流量 share 起来。我刚才说嘛，它可以 share， 对不对？把网络流量 share 起来，这2台靠起来，我第3台，现在到达70%。如果还不行，我再开第4台。如果还不行的话，我脚本可以控制。我如果在别的地方，我再开第5台。我到别的网络去，我再开第6台。我就不相信有一天将会系统票我订不到。那通过这样的状态，当然电力要够了，因为 VM 你看，其实 VM 跟电力无关。好，通过这样的状态下呢，你就会发现说，你的只要在机器允许下，你的 VM 会是涨上去，对不对？那你就会发现说，你的系统从原本你只是写一个 Python， 那我写一个这个
买宝剑，我的宝剑，然后让大家1000个这个，什么时候到1万个啊？1万个这个 IoT 我可以 access。到后来，我利用6台机器，我其实还不确定6台到1万个能不能 access， 但是我们就在开。那这样开下来，并不是无所限，不是好像反正我好像有就开，对不对？但没有。那后面的话，当然我们还会接上储存节点，甚至他们可以，我们在 script 里面甚至可以让这些节点是独立成另外一个地方的储存，就是说让你真正把东西分流开来。那这甚至你自己，如果你对这个 script 你不熟，比赛过程中你觉得你不熟的，你可以手动去设定它，都没有问题。就是说，我们只是说这才叫做 OpenStack 方式的 application， 听起来好像很复杂，对不对？那当你就是可能在手这些操作之后，你会用 Git， 那 Git 帮你做很多事情嘛，帮你开那个认证账号啊，帮你这个管你的 VM 啊，管你的 VM 的网路firewall， 管你的 VM 的 dependency， 管你的这个那个 auto scaling。那在管的过程中呢，它不只是叫下来说，如果 Submit 告诉他说，你开太多台了吧，我现在很闲他就会说好，没关系，我把这些砍掉。所以它可以动态即时的把这些记忆砍掉，所以说这就是要 auto scaling， 你们可以去查一下。Git auto scaling 教会。那 OpenStack 世界就是这样，那我们什么东西都是开放 open source， 所以如果你这些东西你看不到的话，是绝对不可能。因为你也可以来问我们大家，就是说我们东西就是开放在网络，甚至你可以问那些开发者。好，讲到这里，你的这个服务呢，已经从原本比较小的状况，我们把它扩展开来，对不对？那你觉得还有哪里？你觉得我写到目前的 application， 就是有可能还是可以把它 crash 掉？没有？那个 VM 创立跟取消那个时间会很久？那个时间，不好意思，那个时间是可以调的，就看你的我们 OpenStack， 因为我们 OpenStack 系统里面。什么这种你说的这种参数在 Submit 里面都可以做 config， 就是说它创立跟那个取消的时候，你是说那个什么时间它才会开始创立？比如说你说已经快爆了嘛，那你说我要紧急开一个，可是要开一个要2个小时，那我来不及负荷它的。对。你说开的那个速度是？对，那一般我们在开那个 VM 的时候，你的作业系统是什么？是 Mac。我没有 Mac。好 ，Unix-like，OK，Unix-like 系统的话，其实在这样的环境里面，取决于你 OpenStack 自己本身的规模。那一般来讲，我自己用一台 Tower， 就是 Tower 就是